花莲县团友会办理了寒冬送暖公益展爱的活动。花莲县团友会的会长黄夏明以及苏金盛副会长等团队，准备了100多套的袜子跟围巾，前往各部落的文件站来慰问独居失智的年长者。花莲县团友会办理寒冬送暖公益展爱的活动。花莲县团友会的会长黄向明以及苏金盛副会长等团队，准备了100多套的御寒物资，有围巾跟袜子，前往各部落的文件站慰问独居、失智与年长者，特地来到部落跟长者们打招呼。黄少明说，因为近日天气比较不稳定，入夜之后相当寒冷，于是立刻展开关怀行动，善尽团队的绵薄之力，备妥100套的御寒物品，送爱与关怀到部落。副会长跟大家打招呼一下。他养牛，他养很多牛，下一次弄一头牛来杀。部落师母林丽花说，非常谢谢花莲团友会团队送来满满的物资跟爱心，其用公益心点亮角落的微光，陪长者们温暖度过寒冬，为社会上增添温暖氛围。记者高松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